朋友啊，这个车会发出一些异响。上次呢，我就去到这个辣鸡哥的车旁边，我就说。你这个车声音垃圾，然后他去检查完以后呢，发现原来是这个皮带有一个打滑的情况了。所以呢，其实很多时候你发现一些车有些滋滋的异响，都是皮带的原因啊。今天给我们拍摄的呢也是辣鸡哥，辣鸡哥给大家打个招呼，呵呵呵。那今天呢，我们也照例啊找来辣鸡哥这台二手没有整备过的力狮，因为呢完全没有钱，所以呢这是一个最好的例子啊。我们过来看一下，这个发动机舱呢已经非常老旧了，因为这个高温和这个干燥的天气呢会对这个皮带的橡胶呢造成一些影响，所以呢这个皮带呢很容易就会老化，出现一个皲裂。其实这个道理呢是跟我们的轮胎一样的，所以呢经过了一定年份、一定的公里数以后呢，其实这个皮带呢也是要更换的，不然呢你有可能啊小则出现异响，大则呢如果断皮带的时候啊，这个动力呢是会切断的。那么像这种皮带轮呢，它也有两种方式，有一种呢就像这台力狮一样，它是使用一个大的发动机的一个大普利盘，然后拖动2条不同的皮带啊，去进行这个，比如说这个就是发电机啊，然后进行这个空调压缩泵的一个拖动。那有另外一种呢，就是像我的斯巴鲁标 C 一样，就是一条皮带完全拖动了。那至于优劣呢，其实并没有高下之分啊，只是说你更换起来的话是更换1条还是2条皮带的。那这一次呢，辣鸡哥的它的皮带呢，主要是这一条带动发电机的皮带啊出现了一个问题，所以呢我们就进行一个更换了。那么更换呢也有2种方式啊，第一种呢就像这台力狮啊，我们直接调整这个发电机的位置，然后从而呢把这个皮带给松出来。还有另外一种呢是有一种张紧轮，然后我们呢直接用这个扳手把它给拉松了以后，就可以把皮带扯出来了。那今天我们作为展示的呢是一个重置水平对置发动机的车，因为这样子更换起来是更加方便、更加直观的。如果呢大家开的是一台横置发动机的车，普利盘呢一般会在侧面所以呢我们如果要从这个上方更换的话呢，基本是不太可能的所以呢我们更换要把这个发动机的底板给拆卸掉，然后从底部进行更换。好了，那现在事不宜迟，马上开始动手。那么首先呢，我们要拿出我们的适当的工具。当然车里面的工具呢是越多越好，因为你永远不知道你要用到什么型号的扳手用到什么型号的螺丝。打开了这个工具以后呢，我们先要去看一下到底呢它需要拆卸哪些部分。那像这台力狮需要拆卸的就是这2个盖子，还要把这个电机往下移一些。好了我们现在先找到一个合适的套筒现在也开始计时我自己呢是第一次更换这一套力狮的皮带所以呢我们也看一下，对于一个完全没有更换过的人来说，换一次皮带需要多长的时间我们首先把这个拧下来，好松你这个。好，作为一个良好的老司机呢，我们一定要把螺丝放在一个当眼的这个位置，因为这样子就不会弄丢了。我们首先呢要把这一个盖子给拆下来，这个是跟这个是一体的，是吧？好，现在我们打开这个盖子，然后呢就能看到这个皮带轮了。然后现在它是一个比较紧绷的状态，我们现在需要把这个电机呢往下挪，然后这样子就能把它的这个位置给弄上来了。那首先呢我们要拧松这个发电机的一个螺丝，然后它就能进行一个上下的调整了可以看到吗？现在可以把它整个往下挪了。那我们再拧松这一个螺栓。OK， 现在整个电机就掉下来了。OK， 就可以轻松的把这个皮带拿出来了。对于这种比较简单的皮带呢，它只是拖动3个轮大家直接拿下来就可以了。那像我那台 BLC 呢，如果它一条皮带带动很多轮的话呢，我建议大家可以在这个拆卸之前，首先拍一个所有普利盘的照片，因为这样你放的时候就不会放错。不然呢，我见过很多车友拿着一条皮带也在那里分卡，不知道怎么装回去了。那么其实这个皮带呢，我们有很多种选择，比如说国产的皮带，从这个几十块钱到这个进口的皮带，200-300块钱不等但是因应你的车型，或者是因为它的长度因为它的材质它这个耐用度呢会有些不一样的。那在选购皮带的时候呢，我建议大家呢还是选择一些大品牌的皮带，因为这样子呢这个耐用性会相对来说比较好一些。那么如果你的车马力比较大的话呢，我建议大家可以使用一个美系的皮带，因为呢它是应对一些皮卡的 heavy duty 的对应这个扭力呢也会相对来说大一些，那也没那么容易断裂的。好，那么我们要更换一个皮带呢，其实也是相对简单。好了，我们只要拿出我们这个新的皮带，然后呢还是以同样的方式，好嘞，然后呢先从下面的轮往上面兜，先把它兜过这个
发动机的主的普利盘，然后再兜过另外一个相对大的飞轮，然后最后呢再回到这一个张紧轮上面去其实这样子呢，它已经是相对来说比较稳定了。然后这时候呢，我们需要把这个发电机往上顶，好，然后一直顶到比较张紧的状态。这时候呢，尽量往上拧到比较张紧，因为这样子呢，能确保你的这个皮带不会打滑。OK， 这个上正常的扭力就 OK 了就是其实如果你是用这种就正常的小机轮扳手的话呢，用你的手拧到它，你觉得拧不动呢，那其实就 OK 了。好，然后最后我们再把这个盖子装回去。OK， 好，全部就更换完毕了。现在需要做的呢，是我们要把这个车辆给打着，看一下呢，它到底有没有一些异响，或者是有没有一些松动的情况。那这个钥匙，你不给我钥匙，我就拿这个手摸你的脸。哇，你看，贪慕虚荣的他，把一个原装的钥匙换成了这个，我也不知道什么山寨电动车的钥匙。好，现在呢，我们就是要检查它有没有松动呢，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呢，就是离这个耳朵稍微的近一点点去听一下有没有一些异响。然后因为这个是怠速的状态，所以呢这个转速不是那么高。我们要再验证一次的话呢，最好还是把这个打开窗，然后呢我们把它顶进油门，听一下有没有一些异响。基本上如果你在这个3000多转呢，听不到异响的话呢，那也就代表了你这个换皮带呢是已经成功了。整个需要的时间大概有多长啊，大吉哥？10分钟，10分钟左右。然后你还省了一笔钱之外，还获得了一只非常脏的手。你能不能给大家透露一下，你上次去更换皮带，他收了你多少工时费吗？60。那所以呢，到底要不要自己更换呢？我觉得，除了能省60块以外呢，还有就是，其实我觉得这种修车是一个很大的乐趣啊。买一台车回来，你想，你找人家修，你除了给他钱以外，也学不到东西。那现在呢，买一台需要整备的二手车，自己来整备，我觉得这是寓这个教育于娱乐，也能省下更多的钱。比如说像他这样子换一个铃换一下胎你这个是什么几千块换条铃都不肯换皮带，我都不知道怎么说你了。